20块钱学校食堂开盲盒，打煮啥我吃啥。喜欢吃辣吗？喜欢。喜欢吃甜吗？也喜欢。第一道菜又辣又甜，保证合你胃口。又辣又甜，难道是辣椒炒月饼？我还不如吃辣条。恭喜你答对了，第二道菜就是辣条炖豆腐。别太荒谬，辣条也能做菜吗？无论大学还是小学，辣条都是硬通货，再搭配上清淡的豆腐，保证吃完不会长痘。你这样子睁眼说瞎话，难道不会心痛吗？下一道菜名字就叫做心痛的感觉。那这不就是白开水吗？为什么叫做心痛的感觉？因为20块钱一杯。好痛。那就再免费送你一道菜吧，西红柿炒鸡蛋。总算正常点。什么鬼？不关我的事啊，这是你的朋友做的。我朋友？没错，这是我们特地为你做的，为了庆祝你的破蛋日。今天是白羊座的生日，愿你跟你的西红柿一样。